是最后见的微笑，深似海的眼光都能有神比身高，半身腰一生经历摇晃树梢。我们的歌三决赛音乐盛典马上就要开启了，音乐盛典应该会分为两场，五组歌手，每一组歌手唱两首歌曲，还是分为第一轮和第二轮。第一轮是有结果的，第二轮是没有结果的。第一轮歌单如下：魅力有限公司《我爱洗澡》，嚣张《爱人错过》，健美组合《火柴天堂》，牛奶小胡子《决定》，与你走天下《矜持》。已经到了决赛这一场了，大张伟还继续走了这样的路线，现场有泡泡唱了一首《我爱洗澡》。如果大张伟没来我们的歌的节目，大家一定不知道这个节目原来还可以唱这种甜甜风的音乐。从歌曲竞技的角度，基本上都是那种很难唱的歌曲，能凸显出歌手演唱实力的歌曲，要么气息压制，要么高音压制，要么技巧压制。而大张伟就是不走寻常路，选择了《我爱洗澡》。如果不告知观众这是我们的歌的舞台，大家估计会以为这是春晚的综艺性舞台，才会有如此热闹的气氛。多寂寥，星辰别叫，风也滚过与我尖叫，一声咆哮。萧敬腾和张碧晨自从齐秦走了之后，发现他们俩的配合是越来越好了。张碧晨能唱，萧敬腾能嘶吼。这次我们放弃抵抗，两人的音色和音乐风格都特别的搭。在音乐盛典中的第一轮歌曲的表现，舞美是非常好看的。健美组合的《火柴天堂》是齐秦的一首歌曲，有很多的人翻唱过，这一次薛之谦和锤娜丽莎唱的依然是很动情。薛之谦唱这首歌曲的时候，每一个字都在颤抖。再到牛奶小胡子的《决定》，这是第十期剪辑出来的，两个人穿的都是西装，一首抒情歌曲，有那种高级音乐会的感觉。第二趴歌单，魅力有限公司，大娱乐家的深情就是个笑话，嚣张，你，健美组合，病态，牛奶小胡子，男儿当自强，加长路漫漫伴你闯，与你走天下，潇洒走一回。大张伟再次把特立独行、与众不同搬上了台面。就这首《大娱乐家的深情就是个笑话》这首歌来说，本来是汪苏泷的《大娱乐家》和大张伟的《我的深情就是个笑话》这两首歌曲，硬生生的被大张伟改造成了一首《大娱乐家的深情就是个笑话》，连主人公都换了。当然，两个人把两首歌曲串到一起的时候，也让观众看到了大张伟也有认真的深情唱歌的时候。薛之谦和锤娜丽莎的第二轮的病态是炸舞台了，不仅舞美的舞蹈好看，加上现场还有强烈的视觉冲击展示，舞台上加上锤娜丽莎和薛之谦的歌声，因为真的炸。林子祥与胡夏的第二轮歌曲是一个中西结合的舞台，有唢呐、喇叭，还有贝斯、鼓点，中间最好看的应该就是林子祥的高音以及这首歌本有的气势。第二轮的戴佩妮和刘宇宁也使出了杀手锏，他们再次选择了把歌曲演绎成武侠风，戴佩妮唱出了侠女范儿，刘宇宁则是年轻剑客的感觉，开头配有钢琴，中间配有戏腔，结尾有高音的飙请，真的是强中自有强中手。最终选出了第三季我们的歌的冠军，这一季不叫冠军，叫今生拍档，是林子祥胡夏这一组，没有任何悬念。
这个结果仿佛在刚刚看前面几期节目就知道 A 组和 B 组都有哪些歌手之后，这个结果就定了。所以这一季我们的歌伴的，你们认为成功吗？如果单依纯和周笔畅还在就完美了。始终流血，每天把什么奖都挂在了，什么假装无聊的去对自己表演。